这个漂亮性感的女孩到底多会撩，每次出现都能让我们的男主血流不止。一旁的好基友看得兴奋不已，他也好想感受一下被大欧派顶着的感觉啊。好在班长及时出现，制止了他们的不雅行为。因为上次朝阳和他亲密接触的时候竟然没有流鼻血，这让他至今难以释怀。听到班长的话，十岁变得更加肆无忌惮。朝阳为了避免自己因失血过多陷入昏迷，赶忙逃离了这个温柔乡。他回想起这些天经历的一切，先是吸血鬼，然后是外星人，接着是狼人。如果学校里还有更加奇怪的物种，自己应该也不会感到意外了吧。正当他这么想的时候，一个头上长角的女孩从他面前经过，二人立马惊讶的眼珠子都快掉下来了。朝阳心想，难道她是恶魔或者鬼之类的？于是二人一路尾随，想一探究竟。一路上看着乌鸦不断聚集而来，朝阳更加确定了心中的猜想，她绝不是人类。可抬起头却发现白神已经上去搭讪了。原来女孩是红本老师的亲戚，名字叫红本倩。得知二人心中的疑虑后，小倩直接拔掉牛角，说那不过是装饰品而已。可看着她离开的背影，朝阳突然发现小倩竟然还长着一条尾巴。然而当她指给白神看的时候，却又没有了。就在小倩以为自己的阴谋得逞之时，却撞见了红本老师。得知他在整蛊自己的学生，红本老师也是毫不手软。从两人的对话中，朝阳这才得知小倩居然真的是恶魔，而且还是红本老师的曾曾祖母，更是这所学校的校长。小倩也不再掩饰，说吸血鬼、外星人、狼人都是他放进学校的，就是为了好玩。可这样的小不点儿，看起来根本不像是活了几千岁的样子。遭到质疑的小倩愤怒不已，决定以白神来一场成年人之间的对决，谁能让朝阳喷出的鼻血最多就是胜利者。而这场性感对决的主持人当然是最性感的十岁了。虽然朝阳很不情愿，不过有白神在，内心还是充满了期待。可当看到白神出场后，却又满脸失望。接下来出场的是恶魔小倩，看着他那僵硬的动作，朝阳尴尬的直冒冷汗。无奈之下，十岁只好给二人做个示范。朝阳瞬间大出血，十岁建议他们可以穿性感一点的衣服，结果还是满屏的青春气息，与性感二字根本不沾边。倒是十岁不经意间的挑逗，让朝阳不断喷血，最后竟有一种身体被掏空的感觉。没有分出胜负的白神与小倩决定挑战吃怪味泡芙，可当他们勉强吃完最后一颗，终于忍不住爆发了。最后连整个学校都变成了一片废墟，女人真是可怕的生物啊。好了，我是女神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关注、评论、转发哦。